中共第十八届六中全会上月底结束，北京当局随后发布的会议公报中，首次以核心称呼习近平。八九民运领袖吴尔开西接受本台的采访时认为，这是一个有趣又荒谬的现象，也解读为共产党正在为习近平的连任而铺路。吴尔开西说，习近平是一个中国核心的专制者，成立了众多各式各样的小组。他是核心这一点本来不需要文字啊这种来确认，那么结果共产党要自己开的会里面再确认一下，说明了这个这是个可以说是个有趣的现象，但也可以说是个很荒谬的现象。那他的有趣的意思我认为就是说也体现出来了共产党其实对于习近平是核心这一点好像信心还不足，所以他还要再说一次，就是这样子。核心是在邓小平掌权时期首次被提出，他自称是第二代核心，追溯毛泽东为第一代，还指定江泽民为第三代。因此外界认为中共的核心意味着实际拍板权和跨代的影响力。吴尔开西表示，共产党六中全会习核心的宣誓，他的政治解读是未来显然就是要为习近平连任就是所谓中国改制，这个改为总统制，然后由习近平现在的这个常委制可能要被将来的总统制取代，那么改为总统的时候，习近平当然就又可以再做两届了，是这样的一个想法。所以我们可以预计可以看得到的就是大概习近平时代按照共产党自己的期待呢至少还有十几年。台湾清华大学当代中国研究中心主任徐思俭认为，习近平不是没有信心，会把核心拿出来讲，是对习一人体制的一种确立。这个是一种宣誓，一种确立，因为要全会通过这个事情，表示这是党内已经取得高度共识。这个要达到这一步也不容易，说实话，他也布置了很久，所以这是对他一人体制的一种确立。那这样的确立的话一直会进行到十九大甚至十九大之后。不过徐思俭也说，习核心确立，集体领导产生了变化，习近平能不能够摆平党内派系之间的彼此疑虑将是他很大的挑战。从现在到十九大前后仍然充满了很多不确定性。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苗秋菊台北报道。